这个东西啊，一看就智商税。快放我的苹果汁，据说咬它的瓶子就会发出苹果的声音。咬瓶子就能发出咬苹果的声音，这怎么可能？咱们先看差评。天价果汁没有咬苹果的声音，不太难喝。买了网红苹果汁，22块到手一瓶，净含量是296毫升。这是由来自湖南叫专走小夹子的粉丝爱多测的，咬瓶子发出咬苹果的声音，这到底是什么原理啊？这么神奇的苹果汁，一定要按你列表第3位来踩坑，自己连用的语就要把别人散给撕碎。家人们，点关注公屏录，师兄带你闯江湖。多谢先看课表，它里面只有100%的苹果汁啊，一点添加剂都不带有的。但往往越是这样的果汁，味道越是让人难以接受。保期2年，原产国漂亮国。添加果汁，这小小一瓶果汁就花了我22块大洋。记得上次喝的这么贵的果汁的时候，还是在上一次。但我还是相信贵它一定有贵的道理，之所以这么贵，一定是因为它价格高。没有咬苹果的声音，这么会买的苹果汁啊，我就想听它咬苹果的声音。这如果要是骗人的，我直接给它啃碎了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视频里都是带着里面的果汁咬的？如果把里面的果汁喝完，它还有这声音吗？先咬个普通瓶的试试。笑个哈哈，什么玩意儿这是？它们两个看着也没啥区别啊。再咬一口它试试啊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它里面的果汁在搞鬼。我不信把它喝完还会有这声音。非常难喝。深修测通你必须得服。糊涂尝尝，我直接闷了啊！这味道有点像苹果醋啊，但没苹果醋那么酸啊，味道是酸酸甜甜的。现在喝完了，咱们再来试一次啊！我的天，这是什么原理啊？综合评价。抖音。